定位，然后这个是调光的，这个是调光的，这个是节目，这个是调光的，光圈是调光的。嗯哼，它的效果怎么看？你就选这里就行了，然后这里也要选，就靠这两个选就行了。就靠这两个选，因为它做的这个灯库就只有这个手动的模式，这个都还没有弄。所以我希望的是说，你把这所有的模式，不用再控盘了，你只需要把它控制在这模式里面，让它做所有的模组化。那因为如果我们在那里，调的人可能会不一样，对，那今天调的跟明天调的可能会不一样。这调的效果也可能会不一样。明白。好，然后如果说你把它做在模组里面呢，我教功能，比如说它有第一页，第一种模式，或者是到第二种模式，这总共有3页30种嘛。那你把30种的模式都做在里面，那我到时候请我们那些控制的这些管理员，他可能可以控制比如说今天礼拜一就播第一个模式，或者第二个模式，那礼拜二我就控3、4。礼拜3我就控4、5、6这样，就是说把所有的这些变化的模组不要再调这个细项，因为每个人调他可能不一定。